武汉肺炎疫情持续蔓延，目前全球确诊总人口数已高达400多万。而相较于其他国家，台湾在疫情方面控制的也是相当严谨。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也在人口流通率相当高的捷运做了一系列的防疫措施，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捷运为部分上班族与学生的通勤方式，而为了防治新冠肺炎疫情，使民众能够安心搭乘大众运输工具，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于4月1日正式宣布，搭乘大众运输工具应全面佩戴口罩，未戴者若不听劝导，将开罚3000元至15000元罚款。各捷运站也设有志工警卫，加强巡逻与管制。我觉得戴口罩这个制度虽然有时候会蛮不方便，特别是夏天的时候会流蛮多汗，但是我觉得为了疫情，我觉得我们大家就是共尽一份心力。捷运佩戴口罩的方法是非常的有效，而可以有效的制止减缓感染的群众们。像台湾已经连续快要1个月已经零确诊了。而除了强制佩戴口罩外，体温高于38度的民众也禁止搭乘。捷运站闸门外均设有红外线感测器及相关人员加强把关。另外，各捷运站也设有清洁人员协助清理楼梯与电扶梯扶手，以及在各捷运线的最后一站消毒各个车厢内的拉环、立杆以及横杆扶手。在民众较常接触的所有设备都加强消毒，让旅客能够安心搭乘。防疫期间，请民众搭乘大众运输工具务必遵守规定，全程佩戴口罩，并且多加注意自身体温与健康状况，以保障自己与他人健康。世新大学李英奇、黄瑜婷、张哲瀚、苏一凡报道。